很多车呀，开了几年以后，上午冷车启动的时候，发动机这个部位啊，会发出非常尖锐的啸叫声，叽叽叽，叽叽叽，是不是很吓人呢？开上那么几分钟以后，这个声音就不在了。很多人告诉你是皮带响了，真的只有皮带的事吗？今天呀，我们就把这个事情展开来好好讲一讲喽。其实这种尖锐的啸叫声呀，不一定完全是在冷车的时候出现，比如说我们急加速的时候也会有这种啸叫声，还有我们方向打死的时候也会出现这种啸叫声。那么我们就有必要去了解一下这种发动机的外皮带辅件传动系统有什么东西，才能弄明白这种声音来自于哪里，而不仅仅是换一根皮带了事儿这么简单。首先呀，我们的发动机不仅仅是给车辆提供直接驱动这么一个简单的作用，在我们的发动机上面呢，还有我们的发电机、我们的发动机助力泵，还有我们的空调泵，包括我们的真空加速泵等等辅件，来给我们的车辆呀提供更多的功能。这些辅件的功能呢，都是通过我们发动机的曲轴皮带盘转动，然后通过我们的辅件皮带呢，把动力传递给我们的方向机助力泵、空调泵、发电机以及其他的辅件，来实现车辆更多的功能。所以呢，这根传动的皮带就变得非常重要。那么所有的发动机外皮带辅件系统呢，它包括以下几个内容：皮带是传动的，那么还有自动的站紧轮，要让我们的皮带有比较强的附着力，能够把摩擦力呢转化为动能，传递到其他的辅件功能上面，还要通过一些过带轮来让皮带正确的在一个水平的工作平面上面工作。所以呢，我们的发动机的皮带辅件系统呢，就是由这么多的东西来构成的。所以响声呢，不完全是皮带带来的哦。当出现了这种尖锐异常的响声的时候，是不是我们的车主朋友会感觉到非常的害怕和恐惧，心里面就想，哎呀，今天你给我讲了，那么这种响声究竟有什么危害呢？我这么来给大家讲吧，不要担心，不要担心，因为这种响声呀，它只是阶段性的出现，证明我们的发动机的外皮带系统在某一个工作状态下，它是不正常的，不会对我们的车辆带来非常严重的影响。只不过有这种声音以后呢，麻烦车主朋友们把车开到修理厂去检查故障到底源自于哪里就行了嘛，并不需要特别的担心。这种响声呢，除了因为皮带的变长会导致响声，或者是我们皮带表面的增加摩擦力的涂层损坏会产生响声以外，那么它还会因为我们的站紧轮的轴承缺油损坏，或者是我们各个皮带的传动轮和粘进轮并不在一个水平面上面工作而带来的异响。那么我们的车主朋友其实可以简单的通过一些检测的手段来判断大致的问题在哪里。当我们冷车启动的时候，我们不要着急把车打着，这个时候呢，我们用一瓶矿泉水，把矿泉水呢倒到我们的发动机的外皮带和站紧轮上面去，再去启动车辆。这种尖锐的啸叫立马消失呢，证明这种啸叫的声音是来自于我们皮带本身的老化、拉长、损坏带来的。那么如果这个声音持续还存在的话呢，我们就应该考虑是不是我们站紧轮的轴承损坏而带来的声音咯。你的发动机的皮带辅件系统出现问题的时候，势必是要更换。这个时候呢，大家又开始嫌 4S 店的价格太贵，普通的修理厂或者是维修门店的汽车零部件是不是假冒伪劣的这种担心又油然上了你的心头。接下来呢，我就告诉你咱们怎么去选购了。我们先来看一个实物的案例，让我们大家能够更加清晰的增加一些采购的认知。这是一个大众的 EA211 1.4T 发动机的正时皮带的粘紧轮，因为我实在是找不到外皮带辅件的粘紧轮了，但是呢大同小异，一个意思吧。
我们来看原装的张景伦上面，首先我们能够看到大众的 logo， 还有大众原厂的零部件的序列号。我们细心一点再看一下，我们在这里能看到一个更小的 logo， 这个 logo 的品牌叫做盖茨。那么我们把这个张景伦翻过来，我们再看，我们又能看到还是有一个同样的盖茨的 logo。所有的汽车生产厂商呢，它不可能所有的汽车零部件都是自己造的，大概有60%以上的汽车零部件都是对外采购的。通过刚才的案例呢，我们知道，大众系列的皮带和张景伦呢是由盖茨这个公司生产的。那么我们购买这个品牌的发动机外皮带附件系统的套装呢，就是原厂品质了。盖茨这个品牌呢，在橡胶制品类的领域呢，有非常良好的口碑，各种各样的油管皮带在行业内呢都是有口皆碑的，寿命很长的一个产品。在汽车发动机的附件套装领域呢，除了皮带的优势以外呢，它的张景伦呢口碑也非常不错，轴承的运用、冲压件的选择以及各类自动的张景伦在行业内呢也是有口皆碑的。那么最后呢，就有很多的朋友要问了，发动机的外皮带套装到底多少年更换一次呢？其实不是更换的问题，基本上6万公里对它进行检测，看一下我们的皮带有没有拉长、老化、开裂的状况，看一看我们的张景伦或者是自动张景伦的工作状况，以及它的轴承有没有漏油、渗油的情况，这才是判断一个发动机外皮带附件系统该不该更换的判断标准。今天就讲到这儿吧。关于你的汽车，你还有什么样的故障或者是什么样的疑问的话呢，放到评论区看看我能不能帮你解决问题的喽。